黄金年华之斗歌敬意，乐龄有活力。大家下午好，下午好，欢迎收看《黄金年华之斗歌敬意》，乐龄有活力，耶！是上个星期的复赛结束之后呢，我们总共有18位参赛者进入了我们的淘汰赛，而淘汰赛呢，我们将会有两个回合的比赛。第一回合的淘汰赛呢，共分六场。每一场呢总共有6位同学相互较劲的。是，那在第一回合的淘汰赛呢，我们将会有两首的指定曲目让我们的参赛者来挑战。那第一首呢就是90年代的新恋曲，第二首歌曲呢就是30到60年代的经典恋曲。是，今天的比赛呢，六位同学率先演唱新恋曲，那至于旧恋曲呢就要等下个礼拜了。那我们第一回合的第一场比赛呢开战在即哦，我相信除了我们的参赛者之外呢，最紧张的应该就是他们三个了。让我们一起来欢迎我们的导师们。首先是霞光四射队的翠霞导师，杰出非凡队林俊杰导师，以及八面玲珑队的刘心凌导师。好，那么每一场的比赛呢，责任重大的当然是落在评审的身上。是的。好，现在我们要介绍评审出场。我们的第一位评判，他就是，呼呼，欢迎汪丽珍，我们的资深媒体人。第二位评判，他就是歌唱导师何春兴。最后一位评判是我们节目的新面孔，他是音乐创作人兼歌手 Derek 谭志华。但是呢 Derek 第一次来到我们的黄金舞台，但是千万不能够小看他，因为哦，他在这个音乐创作还有表演的道路上经验都是相当丰富的啊。2年前发行了我个人专辑，然后呢也帮一些歌手写过一些歌曲，然后这些歌手有像李圣杰、王杰、梁静茹等等很多歌手。对，那我相信当评审应该不是你的第一次吧？不是，之前有在那新加坡的《中国好声音》、新加坡海选，还有最近这个 HSW 我写我的歌都当过评审。哇，这样说起来我们的同学皮要绷紧一点啊。是，因为这个评审来头不小啊，要求会比较高。是的，欢迎你们来，请就坐。那评审的任务呢就是为同学的表演打分的。是，那我们的参赛者呢在演唱了两首指定曲目之后呢，会综合他们的这个演唱分数来做一个平均分数，那最落后的两位同学呢就会遭到淘汰的命运。好的，为第一回合淘汰赛呢打头阵的这一位同学啊，平时呢一点都不化妆，但是来到了黄金舞台，哇，简直是脱胎换骨的徐玉兰。是，他今天要为我们演唱的曲目呢就是让我们本地歌手陈洁仪哦在海外打响知名度的歌曲《心痛》。欢迎编号一徐玉兰。碰得我泪也迷离。
事情让我被感动，望着你突然一阵心痛，一次又一次让那感情放纵，你的脆弱让我走不开，你的依赖所以我存在，想着新不了情的原唱是万芳，是、听他唱歌呢，哎，这个就好像在听他讲故事一样，很舒服，很自然。是，那编号二的王俊呢，他的声音是相当的浑厚的，由他来翻唱这首万芳的歌曲，感觉又是会如何呢？我们一起来听听看。天亮，泪也干了，这份深情难舍难了，曾经拥有天荒地老，已不见你暮暮与朝朝，这一份情永远难了，原来谁还能再度拥抱，爱一个人如何厮守到老，怎样面对一切我不知道，痛苦的相思忘不了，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爱你怎么难了，今夜的你应该明了，夜难了，情难了，却了，泪也干了，这份深情难舍难了，曾经拥有天荒地老，已不见你暮暮与朝朝，这一份情永远难了，原来谁还能再度拥抱，爱一个人如何厮守到老，怎样面对一切我不知道，回忆过去痛苦的相思忘不了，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爱你怎么难了，今夜的你应该明了，缘难了，情难了。
OK， 来到淘汰赛啊，哎，是应该是稍微比较有经验的，对这个舞台还会有恐惧吗？玉兰，小小，少少还是小小？小小。OK， 王俊呢？稍微有一点点，还是可以稳住吧。怎么可能？你身经百战，你还会紧张？通常第一次出来的，我们就稍微会有一点点紧张，然后稍微稍下来的呢，就 OK 了。哦，很期待听我们评审的讲评，是，因为有一位新的评审，志华。志华，先说说王俊，感觉得到你是很有舞台的经验，看你在舞台上的走位，但我觉得说就是少了《新不了情》他原本有的一些苦。可能在后面最后一段副歌的时候稍微多一点点苦，可能就会刚刚好。好，谢谢玉兰，觉得你很真诚的在唱这个歌，可是就少了一些眼神交流跟互动，你只看自己。想着你还是想到心痛，期待我做的将来你都会懂。感情的处理方面其实可以在就是在最后一两段副歌可以再加深一些，会比较好。谢谢。嗨，两位好。老师好。我先说王俊哈，这首歌跟其他的歌曲不一样，很多歌曲是第一拍中，唯独这首歌曲是第三拍才中，所以它是心若倦了，泪已干了，所以是第三个字才中。所以希望说你既然是那么有经验的唱者，在这方面还要下一点点功夫。 好，谢谢老师。玉兰，你真的很像一只初生之兔，但你真的有点战战兢兢，但是我欣赏你的地方就是你对唱歌真的很认真。好，虽然说有一些的失误啦，比如说竞拍的时候快跟慢，但我觉得这个是跟你的经验还有听力有关系。如果你要唱这首歌哈，最好呢清唱，犯各种各样的错误让老师来刁你。另外一个问题，唱这种现代的歌不要唱得那么字正腔圆，不要唱得那么准，心痛不是心痛，心痛。谢谢老师。好，谢谢玉兰。刚才我听到了那句有一天真如果，其实那句我挺喜欢的，挺好听的。谢谢。刚才你说清唱嘛，我建议你用节拍器，滴咚滴咚，你要知道它的那个 tempo， 就以节拍器来练，我觉得会更好。谢谢老师。哦、不会不会。王俊回忆，他有发生三次是吗？三次你都是扣回来。回忆过去，我觉得那个扣回来的那个，可能你在第一次、第二次你可以用，但第三次直接到那个音。回忆直接上到那个音。回忆过去，痛苦的相思忘不了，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这样的话啊，反正可能会有更有层次，我觉得。谢谢老师。玉兰，第一段的时候你的拍子真的是很明显的有拖了，第二段好了，拍子不错了，你的音准来了。我喜欢你的地方是在你唱那个滑高音滑上去蛮美的。谢谢老师。王俊《新不了情》这首歌写上来的时候是比较悲惨的，刚才你的眼神里还是很亮，还是很亮，当人家看到你眼神亮的话就觉得你高兴。我们唱歌要会演，把那个故事演出来，那你才是成功的。好，谢谢老师。好不好？谢谢。加油，唱得不错。谢谢。王俊，你自己的对他的诠释，你想给他做的一个比较洒脱一点点的做法，有点紧张的时候完全洒脱的话也洒脱不出，所以我觉得你刚才在表演的时候呢，有试着在控制你的情绪，把两种情绪，还有一点点哀怨，还有一点点对逝去的爱，有点点更好的憧憬的那种感觉，把它融合在一起，所以还可以做得更好，加油。谢谢老师。谢谢。玉兰是经验非常的浅，他第一次来比赛，他必然是很紧张的。其实呢，在平时他练唱这首歌曲的时候，拍子是没有问题的。那谢谢老师，希望你继续加油，好不好？谢谢老师。我们大家继续加油努力。谢谢。好，谢谢。谢谢两位。谢谢。谢谢。接下来要出场的这位同学呢，他永远怀着一颗年轻的心，是不认老，就是他的人生座右铭。对，而且呢，他每一次啊选的这些参赛歌曲都是属于比较轻快活泼的旋律的。是，今天选的这一首歌呢是永远不会老的 K 歌金曲。对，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来听听看编号三的苏炳豪给我们带来这首《爱我别走》。
伤，我不敢想得太多，因为我一个人、迎面而来的月光拉长身影，漫无目的地走在冷冷的街，我没有你的消息，因为我在想你。爱我别走，如果你说你不爱我，不要听见你真的说出口，再给我一点温柔。爱我别走，如果你说你不爱我，真的说出口，再给我一点温柔。我到了这个时候还是一样，夜里的寂寞容易叫人悲伤，我不敢想得太多，爱的夜光拉长身影，漫无目的地走在冷冷的街，我没有你的消息，因为我在想你。哦哦哦耶，爱我别走，如果你说你不爱我，真的说出口，再给我一点温柔。哦哦哦，爱我别走，如果你说你不爱我，不要听见你真的说出口，再给我一点温柔。接下来要出场的这位同学啊，虽然年纪比我大一点点，但是我发现了、他不论在外形、在歌喉、在保养方面，都处在巅峰状态。是啊，我觉得我们的乐龄朋友就应该像兵哥还有他一样，时时呢都要保持身体健康，然后呢活力充沛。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一起来欢迎编号四的林淑英呢，给我们带来这首歌曲《月亮可以代表我的心》。想你，窗外的人行道
在我身边这位 gentleman 苏炳豪呀， yeah. Yeah, 听说你们跟着其他好几位同学组成一个组织，叫做七鹰，是吧？是的，是的。呀、，Seven Eagle 七鹰，七只老鹰啊。啊，为什么会组成七鹰呢？为什么？其实是我们很碰巧是在第一个回合的时候是有那个复不是复赛，就是那个第一哦初赛的时候，初赛的时候，因为刚好我们的六位所谓的兄弟啦，就在那一集集在一起嘛，就从那边我们就结识，OK， 今天我们的指定曲目呢，就是九十年代以后的这个恋曲啊。那我觉得对于淑英姐来说，有没有什么困难呢？不会了，因为我喜欢他的那个音律。那对于这首新歌是你自己选的吗？对，我选了，那么我唱给春杰老师帮我选 confirm。 你看他稳如泰山，唱起来多么自然，是对不对？对，佩服佩服。我知道秉豪今天选唱这首歌爱我别走有故事，有一个背后有一个故事的是吧？哎，是的，我就是希望全部的老师都爱我啦，不然我就要走了，留下我，爱我别走啊！这个叫故事、啊，看看爱你的有几个啊？好，我们听听看我们的评判导师们怎么说啊？春青老师，好，就先讲这个秉豪吧。秉豪，我觉得你的那个台风你的节奏感，我觉得挺不错的。好，谢谢。你甚至会用你的那个肢体语言来数拍子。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聪明的一点。要挑的话，就是多半的声音都处在口腔以下、喉部，有时候可以尝试一些咬着牙齿，然后这样的唱，爱我别走，让你的位置稍微跑高一点点，那可能你会找到不同的位置。谢谢老师。那个淑英，对不起，好，喜欢你在唱那个嘟嘟嘟的时候，啊，你又把我给带进去。OK， 唯一要挑的就是你的尾音，你的尾音没有守住。心会不会痛？我的脚步总不走。什么是爱？我不会形容。淑英姐姐，可能到了某一个年龄，我们的声带会薄一点啊。声带它其实是有一组的那个肌肉组成的，声带附近肌肉的这个训练，比如说那个发声的部分。不过我觉得你真的很有潜质，你的那个
泰然自若，我觉得已经是很加分了哈。加上你的外形，你头发很美嘞，谢谢。我想对表演是有帮助的。嗯，秉豪，张震岳这首《爱我别走》，他是打 band 的，你知道吗？而且他是很 boy 的，爱我别走，他的爱哈是那种小孩子的爱啊，不是那种很老成的爱，所以要把那个特色表现出来，用你的方式表现出来。我希望在你的歌曲当中听到歌的清新，还有听到你声音里面的温度，要多一点温度，那么我觉得我们的心就会被你摄去，那时要你走也很难了哈。谢谢老师，明白。朱茵，我感觉不到你在比赛了，我看你在唱这首歌的时候感觉你在表演，知道吗？唱得很舒服，然后你又刚才那个是舞步吗？对不对？老师叫我加的。哦，这个加得好，加得好，啊，我喜欢你的高音，有些 notes 哦，它的高音的部分我觉得你拿捏得很好。秉豪，我觉得你唱的每一个字是太硬了。我到了这个时候还是一样，夜里的寂寞容易叫人悲伤。因为你整首歌唱的都很 man， 然后听起来就哇，这个人很 man， 就不让步这样，知道吗？志华老师，你说的就是在他的那个紧松的部分要再拿捏，这个是我们说的 musicality， 就是你对那个音乐到底了解多少，然后你就可以用自己的方式来诠释，可以大胆一点。对对对，其实秉豪的某些方面在这首歌里面有他自己本身的一些小小的特色，我觉得有点像那种迪克牛仔，你知道吗？就是 man 的。是的，是的，嗯，谢谢。哇，这样你是 man， 我就是 old man 了。不是啊，你是 boy。苏秉豪，我觉得你今天的表演是就是比之前来的稍微看的没有这么自然。那今天总算唱完了《爱我别走》，你认为自己我们全部爱你的几率有多高呢？好，把这个难题留给我们评审 ，OK？ Yeah. 林淑英，你一出来的感觉就是哇，我今天就是 superstar，OK？、Okay? 这赢也好，不赢也好，就是带着一个很轻松的感觉。你这一点已经是优胜了，好不好？那继续加油 ，OK？ 秉豪呢，这个环节呢，我是觉得哈，你已经很不错了。肢体上啊，那个歌唱的那个技巧上面都有进步了，当然不是完美，还有很多东西要学，我们一起努力。谢谢老师，谢谢。淑茵呢，这个歌虽然是他自己选，他也很熟，可是我们在练歌准备表演的时候，我们都是还是要突破自己的，所以这首歌里面的话其实有两个地方我们特别有重点的去给他设计一下。第一个是什么呢？嘟嘟嘟嘟，这样的声音，所以这样的声音的话，它其实是蛮新的一种唱法来的。第二呢，那个舞步啊，其实对他来说是难的，因为他是喜欢这样的，所以他唱歌的时候是这样跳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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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的。所以给他这样简单的动作的时候，其实对他是有一点点考验，他有点难度的。所以今天的话，你有做到了一些东西的话，还是会给观众、给评审看到的。所以加油，做得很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评审。是，两位都可圈可点啦，继续努力，好吧？谢谢两位。哎，斌哥啊，你现在还是单身吗？哎呀，我何止单身呢，我拜六礼拜要去健身。哇，真的，我还不断的学习，给自己提升。哇，没想到单身这么好啊，哦！好，有时间呢。是，难怪呢，这个编号我的黄威胜呢就要唱这首歌曲《单身情歌》哎。哦，你的意思叫我跟他唱吗？是啊，我还不如跟你唱，搞不好你可以终结我的单身呢。是吗？好了，别闹了，我们来听听看黄威胜怎么样诠释这首歌曲《单身情歌》。抓不住爱情的我，总是眼睁睁看它流走。世界上幸福的人到处有，为何不能算我一个？为了爱孤军奋斗，早就吃够了爱情的苦。在爱中失落的人到处有，而我只是其中一个。爱要越挫越勇，爱要肯定执着，每
个单身的人得看透，想爱就别怕伤痛。哦，找一个亲爱的、深爱的、相爱的、亲爱的人来告别单身，一个多情的、痴情的、绝情的、无情的人来给我伤痕。孤单的人那么多，快乐的没有几个，不要爱过了、错过了、留下了单身的我独自唱情歌。一个多情的、痴情的、绝情的、无情的人来给我伤痕。孤单的人那么多，我应该勇敢的过，不要爱过了、错过了、留下了单身的我独自唱情歌。这首真心的、痴心的、伤心的单身情歌，谁与我来和？啊！斌哥啊，你听歌无数啊，对于这个多情人都把灵魂给了谁这首歌，你有什么样的一个感触呢？我觉得谈恋爱啊，感情付出就好了，灵魂要守住，哦，对不对？给了感情又给灵魂，不是太多了吗？是啊，把魂给守着。是是，不过我得听编号六啊，凯伟把这个歌唱完，我再决定我的灵魂要给谁。哦 ，maybe 会给你啊？是吗？啊，你要准备啊。哦，那别唱了吧。人世情缘无非是梦，昨夜温存不该的相逢，想要忘记又不忍放弃，最怕爱上像你这样冷漠又温柔的人。寂寞世界谁来靠近，醉过之后身边冷清清，迷路的心没方向的云，最怕拥有这样谁又落伍的感情。多情
要是有落幕的感情，多情人都把灵魂给了谁？为何眼睛总是蒙了灰？多少次小心翼翼告诉自己，不要坠入痴情。威盛，我在那个电视上看你哦，是不是你因为演戏的关系，所以胡子不能剃？不是，不是。我觉得这一次，上一次我来，我的胡子，我每次都有染那个胡子染黑。哦，染黑。所以让我的年龄显示出来，就是，因为我也要鼓励那些年纪大而且有胡子的人，你不用去修饰什么，只要看起来紧干净。好看有型，但没要染，对不对？对，白白的反而显出你的智慧。好，那这个凯伟呢，唱起这个九十年代之后的这个恋曲，对你来说是不是常常有唱呢？对，有唱，所以你可以听得出来，他根本也就是好像来这边表演的，是不是？可以看老师，评审老师。我先说女生好了，你的外形很好 ，OK？ 谢谢老师 ，Nice。如果你是技术面比较强的歌手，这首歌我觉得太保守了，多做一点你个性化的表演，特别是在高音的部分。好，谢谢老师。感情非常丰富，但是我今天觉得感情丰富对你好像反而是劣势。太泛滥的时候，它会影响你的专注力，然后专注力就会影响你的那个音准跟音质。迷路的心，没方向的云，嘴巴拥有只要是有落幕的感情。很期待继续看你的这个表演。Okay? 谢谢老师。威盛，你的音质非常的轻。男生很少这么轻又亮，然后呢你拉音的部分又抓得非常的好，谢谢老师，又够力又够美，结束又够干脆，真的有那种硬汉柔情的那种感觉，你完全是抓到这一点了哈。期待你的下一次的表演，要让我这个看出眼眶掉下来这样子。谢谢老师。凯伟，就是感觉你就是这首歌的那个女主角这样子的，而且你的眼神一直望着我，感觉你的灵魂这样子给了我，这样好像是我的错。老师，你是被电到了，看你的头发就知道被电到了。请保护你的灵魂。好好，那我就再说一声呢，说一下那个威盛，你一开口的声音就我就有被吓到啊，是不是在播 CD 还是什么？就是像林志炫，我发现可能是你们那个发声的那个共鸣都是一样的位置，对，然后如果要挑，就是可能就少了你自己的独特性，然后你可以尝试下一次唱女生的歌曲，找到自己的声音了，是是是，会比较好。其实我觉得这个在比赛呢，选歌是非常重要。那么我觉得我先说这个威盛吧，你今天选对了歌。那么唯一要挑的就是因为这首歌它是属于这个八六拍嘛，噔噔噔噔噔噔，再给它的这个节奏弄得更明显一点，尤其是在副歌。找一个亲爱的、深爱的、相爱的、亲爱的人来告别单身，一个多情的、痴情的、绝情的、无情。是的，是的，这个老师有教我啊，对。但是我有点忘掉，我刚才 in the moment 说我忘掉啊，没关系，没关系，今天还是唱得好的。好 ，OK， 凯伟喜欢你的那个副歌，但主歌是弱了一点。我觉得如果太特意的把那些字咬得太紧，反而在主歌方面它会失去原来的一些 expression。那个字记得一定要环环相扣，好，音跟音之间，或者是字跟字之间呢，不可以有太多的一些缺口。好，加油，两位加油！谢谢，谢谢，谢谢老师。
好了，无独有偶啊，你们两个最后两位唱的歌曲都是那种很狗逼搞啊，那个情绪非常厚重的歌曲。同样的东西，就是可能唱新歌的时候，它跟老歌的话，或者是一些比较传统式的唱法的话，是在我们说那种声母上面的。我们说有些是没有音准的声母，在单身情歌就是单身情歌，是这样的话是比较传统的。可是我们加一个歌的声音的时候，会单身情歌。他就那个情绪是比较新一点点的那种口语的那种情绪。凯伟的话，你在唱那个有一个如何的时候呢，因为你的气压得非常稳，所以有时那个和他都压成了一个如何。在唱新歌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在情感的那个出发的时候，其实声母会做到很大的作用的。所以两位继续加油，谢谢。谢谢老师。在那个80年代70年代之前的都是字正腔圆的，到了80年代尾90年代初，他们就是以说唱的方式来表现歌曲。所以在这方面，也许你们的说还不够自然，所以你的肢体一定要放松，你的气松，它的自然度就出来了。所以今天两个也许在说的方面还欠缺了一点点，不过这一场呢，你们两位是唱的最好的。谢谢老师，加油。其实黄威胜 OK， 那今天所有舞台上的一些表演，那是我跟你分享我的一些经验，我们的评审都喜欢，有一些稍微弱的我们也从中学习，我们一起加油。好的，谢谢老师的指导。其实两位已经唱得很好了，但是老师们就是要帮你们鸡蛋里面挑骨头，你们才能够更成长。好 ，OK， 谢谢，谢谢各位评审，还有谢谢老师。那在这边呢，我们要谢谢我们三位的评判老师，你们今天辛苦了，谢谢。六首新恋曲演绎出不同阶段和不同心境的爱情故事，在这之中，哪一首最能打动人心呢？结束了精彩的表演，接下来应该是看成绩单的时候了。是的，我们这一轮的成绩呢已经出炉了，那现在呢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我们的成绩榜。请看。紧张紧张。今天的最高分是77.7分哈。哇。哎，最低分是71.3。那我们就先为大家公布今天的第一高分，到底是哪一位同学拿77.7分呢？请看，恭喜黄威胜，单身情歌。好，现在我们就公布第二名了哈，是76.7分，请看，他就是王俊，恭喜王俊，新不了情。现在就公布第三名了哈，他会是谁呢？是男的还是女的呢？请看，恭喜凯伟。接下来呢，我们就要为大家公布的是第四高分的。第四高分，他就是，恭喜林淑英，哇，姐姐，恭喜你。接下来呢，这两位朋友，他们也就是今天的表现略微的逊色的两位朋友，我们就一起为大家公布，好不好？是的，是的。来，请看，排名第五的呢，就是苏炳豪，而今天垫底的呢，就是玉兰。OK， 所以今天的分数呢不是最终的结果。是的。那我们第一回合这个淘汰赛呢，将会结合下一个指定曲目的这个分数呢，然后呢把最差的两位呢给淘汰掉。是，所以同学们一定要再接再厉哈。是。在接下来的黄金舞台中呢，争取更好的表现。是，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与此同时也要谢谢我们三位导师，辛苦了。是的。下个星期一定要继续锁定我们节目，一起期待六位同学演唱的怀旧情歌，继续支持黄金年华之斗歌敬意，乐龄有活力，耶！